第31届金曲奖星光大道比拼，女星的部分不管是深 V 礼服秀性感，还是用帅气裤装，也各自展现自己的风格。其中呢，角逐歌后的梁静茹以一身水彩泼墨画风的长礼服动人出场。另外呢，来 PK 的是王若琳的淡蓝色瓶口礼服，羽毛造型搭配蓬裙非常独特。另外呢，压轴踏上红毯的颁奖嘉宾也很有看头，像是 Ella 呢，她是以一身瓶口的低胸黑色的裤装，收腰马甲设计，凸显出好身材，气场十足。另外 Vivian 徐若瑄呢，则是身穿了紫色连身的长裙礼服，同样展露性感。红毯上让我们欢迎不败女神徐若瑄 Vivian。一袭紫色连身长裙，中间镂空设计，立体剪裁，凸显层次。歌手徐若瑄压轴踏上金曲奖星光大道，被封为红毯第一美。露了她的腰部啊，然后也露了深 V， 那其实整个感觉看起来非常的性感，而且非常符合她整个现在的状况。那整个发型造型都非常成功。Ella 陈嘉桦。让造型师印象深刻的还有颁奖嘉宾 Ella， 利落剪裁的黑色裤装完美衬托肩颈线条，小露性感获得好评。另外入围金曲歌后的服装厮杀同样很有看头。敢尝试这样的印花礼服的明星不多，因为非常冒险，可是梁静茹把这套衣服穿得非常非常的性感好看。我们要提一下王若琳，今年她做一个宫廷式的公主装这样出现，整个让我们眼睛为之一亮。水彩泼墨画风的长礼服展现优雅气质，飘逸动人。歌手梁静茹大秀深 V 曲线，还有超过2000万的珠宝点缀 PK 王若琳的淡蓝色瓶口礼服，羽毛造型搭配蛋糕蓬裙，也让造型师觉得相当独特。至于歌坛新人也有亮点，最帅大概是高尔轩，白色的西装搭配一些饰品，那整个让我们感觉起来整个时尚感非常非常的好。第二帅的大概是 OZ， 让我们欢迎哦，去年首度入围金曲奖就获得最佳新人奖肯定的 OZ。顶着一头荧光紫发色，表演嘉宾 OZ 黑色皮衣搭配大量饰品，街头潮流指数破表。另外入围最佳新人奖的9N88则是从头橘到脚搭配闪亮迷你裙。同样在网络上引发讨论的还有乐团慢慢说的立德会蓝白礼服，腰间透肤设计也有网友觉得超级拼，既帅气又美丽的娃娃。而颁奖典礼主持人娃娃魏如萱则以白色定制裤装现身，要当红毯第一帅，以及杨乃文等人也是帅气裤装。造型师点评今年星光尽管暗淡了些，但仍有不少歌手穿出自己风格。记者陈子凡、林一星台北报道。